Bonjour tout le monde, bienvenue dans nos cours de français accéléré. 欢迎学习简明法语教程。好，同学们，我们今天接着来看课文的内容。那我们在上节课讲到哪里了呢？这个 Albert 他搭载了路边两个挥手致意的修女。那一路上呢，他曾经尝试和他们讲话。Il a essayé de leur parler， 但是那两个修女 elles ne répondaient presque rien， 她们几乎没有回答什么。Et elles avaient une grosse voix， 而且她们的声音很粗。C'était bizarre， 确实很奇怪了。那我们接下来看下面一句，这句很重要啊，因为它里面呢就用到了我们这一课的一个重点语法 le plus que parfait， 预过去式。我们先来读一读这句话。Albert avait lu dans un journal qu'une banque avait été attaquée par deux bandits quelques jours auparavant. 这句话里的两个动词用到的都是 plus que parfait， 因为他曾经在报纸上看到了这件事情。哪一件事呢？有一家银行被两个匪徒抢劫了。那不管是他读到报纸这件事，还是两个匪徒抢劫银行这件事，都是发生在他上路搭载了两个修女之前的，所以呢，这两个动作应该都是过去的过去，我们都用的是 plus que parfait。 Albert avait lu dans un journal qu'une banque avait été attaquée par deux bandits quelques jours auparavant。 后面的这个时间状语也非常的明显，几天以前 auparavant 表示之前先前。其实这里呢 quelques jours auparavant 就相当于 quelques jours plus tôt， 都可以表示几天以前。那接下来的一句话呢是用引号括起来的，讲的是他的心理活动。 Ces bandits， 这些匪徒 pensait-il， 这是一个插入语。我们会看到一般在这种插入语当中呢，我们会使用倒装的形式。 On peut s'habiller en religieuse，他们完全可以打扮成修女的样子。 S'habiller en religieuse， 这里要尤其注意的是介词 en 的使用。 S'habiller 很简单，就是给自己穿上衣服。那么穿上谁的衣服呢？ S'habiller en religieuse， 穿上修女的衣服，也就是扮成修女的样子。那当然我们也可以 s'habiller en roi， 穿上国王的衣服。S'habiller en gendarme， 穿上宪兵的制服等等。所以这里的介词 en 的用法非常的重要。 Ces bandits ont pu s'habiller en religieuse et c'est peut-être eux qui sont assis derrière moi。 那也许呢就是坐在我车子后面的这两个人。 Alors il a eu peur， 于是呢他就害怕起来了。peu après， 没过多久。peu après 表示不久后。 Il s'est arrêté devant un hôtel， 他就在一家旅馆前面停了下来。Et a expliqué aux deux stoppeuses， 他就给这两个搭乘的人解释 qu'il n'allait pas plus loin， 他不能再接着往前走了，他就要停在这里了。这句话里呢也有一个非常典型的时态配合的情况。如果我们用直接引语来表达呢，可以这样说 Il a expliqué aux deux stoppeuses， 冒号引号 Je ne vais pas plus loin， 我不能再往前走了。在直接引语当中的直陈式现在时，变成间接引语的时候呢 qu'il n'allait pas plus loin， 就用 imparfait 未完成过去时来表达了。因为在间接引语当中，它需要和前面的主句时态来做一定的配合。那这位 Albert 呢，非常机智的半途停了下来，不愿意往前走了。那两个修女呢 Elles s'en sont allées rapidement， 她们就马上离开了。这里的 s'en sont allées 大家能够看出来吗？用到的是 s'en aller， 这个表示绝对意义的代词式动词。我们也可以看一下，当它变成复合过去时的时候，当中几个部分的位置。Elles s'en vont，
Elles sont allées， 他们离开了。而且呢，我们也讲过，在表示绝对意义的带动词变成复合时态的时候，我们的过去分词是需要和主语进行配合的，对不对？所以这里的 aller 也是和主语 elle 做了一个配合，变成了阴性复数的形式。Elles sont allées， 他们不仅跑了，而且跑得很快。Elles sont allées rapidement。那有些同学就要问了，我们不是说过副词的位置，它在复合过去时当中应该放在助动词和过去分词之间吗？那为什么不是 Elles sont rapidement allées， 而是把它放在了后面呢？那如果同学们能够记住那一点，是最好不过的了。不过呢，我们法语当中总有一些例外的情况，像这里就是非常典型的一个。按照语法规则呢 rapidement 确实应该放在 sont 和 aller 的中间。所以如果我们说 Elles sont rapidement allées， 从语法上说也不算错，但是呢，因为这个词太长了，放在中间呢，就感觉动词有一点零散了，所以呢，又把它挪到了后面。因此我们以后遇到这种情况呢，也就知道它是一个特殊的情况，因为副词太长了，所以仍然放在后面。所以这里是 Elles sont allées rapidement。后面还有 sans le remercier， 也没有跟他道谢，就这样走了。不过呢，故事讲到这里也没有告诉我们这两个人究竟是不是匪徒。不过从描述来看，确实是形迹可疑啊，是匪徒的可能性很大。那么接下来一段呢 Après dîner， 在吃过饭以后 La radio a annoncé， 广播里面呢就播报说 On vient d'arrêter les auteurs du hold-up de la Banque Populaire， 警方刚刚抓住了在人民银行持枪抢劫的匪徒。On vient de， 刚刚，那这里的 on 呢，虽然没有具体的指代，但是它可以去逮捕别人，那肯定是警方。而逮捕这个词呢，就是 arrêter。arrêter 在这里做直接及物动词用，让它停下来，让它不能再跑了，所以它就有一个逮捕的意思。On vient d'arrêter les auteurs。有的同学说这个词我认识 auteur 不是作者的意思吗？那我们看在这里如果是翻译成作者，能说得通吗？那个持枪抢劫案的作者，我们应该翻译成作案人。所以 auteur 除了指一本书的写作者之外，我们在这里又学到它的一个意思，表示一些案件的作案人，我们也可以翻译成肇事者，应该负责任的那个人。Les auteurs du hold-up 是一个持枪抢劫，在哪里呢？ De la Banque Populaire。 La Banque Populaire 就是法国人民银行。 Ils avaient pris des habits de religieuses et faisaient de l'autostop。 这句话里面同样两个动词，它们是有先后顺序的，一个是穿上修女的衣服 prendre des habits de religieuses， 还有一个呢是站在路边 faire de l'autostop。 那首先他们拦车搭乘呢，不是说一瞬间就能完成的一个动作，他们肯定是在那里招了很久的手，所以也是一段时间内的一个动作，因此用的是 imparfait faisait de l'autostop。 而穿上修女的衣服呢，是在他们 faisait de l'autostop 之前，所以用的也是 plus que parfait。 Ils avaient pris des habits de religieuses et faisaient de l'autostop。 因此我们会发现在这种句子当中，动作发生的先后性非常的重要，它决定我们这个动词所使用的时态。 Malheureusement pour eux， 不幸的是，对他们来说比较倒霉的是 Ils ont stoppé une voiture de la police。 这两个贼也太搞笑了，他们搭顺风车搭到警车上去了。 Ils ont stoppé， 这里的 stoppé 呢就是一个直接及物动词，拦住，拦到这样的一辆车。 Ils ont stoppé une voiture de la police et un gendarme les a reconnus。 那警车上面的一个警察呢就认出他们来了。 Reconnaître 就是认出的意思了。我们看它的构成，
就是在 connaître 认识这个动词的前面加上前缀 re， 表示再次认识，那么就是把它认出来了嘛。那所以呢，它的变位包括过去分词的形式都和 connaître 是一样的，所以是 il les a reconnus。同样的，这里的过去分词要和提前的直接宾语 les， 也就是代替 les deux bandits 的这个直接宾语人称代词，要和它进行配合。Un gendarme les a reconnus。后面呢是一个冒号，它是怎么认出来的呢？这两个可以说也是大笨贼了。Ces deux religieuses， 这两个所谓的修女 portaient de grosses chaussures d'homme。他们光穿了修女的衣服，没有换鞋子。这个鞋子一看就是非常肥大的男人的鞋 ，de grosses chaussures d'homme。那我们注意，穿什么鞋子用的是什么动词呢 ？porter。所以我们以后身上穿的、戴的，都可以用 porter 这个动词来表示。比如 porter un chapeau， 戴一顶帽子 ；porter un manteau， 穿一件外套 ；porter un pantalon。穿一条裤子，包括我们说往身上喷香水，也可以说 porter du parfum， 因为法国女人香水喷的很多，像一件衣服一样穿在身上，所以也可以用 porter。所以呢，我们故事讲到这里还是有一点戏剧性的，对不对？这两个贼也太蠢了一点。那最后他还有一个总结 Eh bien, Albert l'avait échappé belle。那在这两个大笨贼落网之前，我们的主角 Albert 可以说也是侥幸逃过了一难。如果他当时没有机智的停下来，把那两个人赶走，那么之后会发生什么就不知道了，对不对？那 échapper 这个动词我们在词汇部分里面已经详细的讲过了，不过在这里呢，它是用到了一个固定的表达，就叫做 l'échapper belle。意思就是幸免、侥幸逃脱。那这里的 L 一撇呢，实际上也是中性代词 l'échapper belle， 幸免于难、侥幸逃脱。那在课文当中的句子呢，因为有一个时间的先后，所以也用到的是预过去式 Albert l'avait échappé belle。来做几道练习，巩固学过的内容。Alors, c'est tout pour aujourd'hui. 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